大家好，今天是2023年4月4号，星期二。今天晚上有一场音乐会，现在看到的是音乐会现场布置。音乐会是圆通清明会的一部分。今天演出单位是成都民族乐团，他们早早的就来现场排练了。现在是下午5点左右，观看排练的群众还不少。后面我就不再解说了，以免干扰音乐的播放。需要解释的地方就用字幕来显示。晚上7点半准时，谢谢大家。在编的，请上台拍照了。信用的。对的。上来上面来。这儿过来的。就对了，这个位置我那按你推一点，他推得很舒服，晓得吧？你问他。你在这哪一带的？我解释了，我讲我在你店面上来看的，我讲我今天不今天。爸，我今天就给我们的。尊敬的各位领导、各位来宾、现场所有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。俺先要要，没点坐了都走了，没点快快。当然我干那个。
下午见过两年台上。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现在距离演出倒计时1分钟，让我们共同期待。亲爱的朋友们，现在距离本场演出正式开始已经非常的临近了。啊，大家不事儿去了，站好，就这儿噻。非常的开心，也非常的荣幸，能够与各位欢聚一堂，共享美妙的音乐时光。本次活动由崇州市文化体育和旅游局、崇州市仁东镇人民政府协办，由崇州市非物质文化遗产保护中心、崇州市非物质文化遗产艺术研究院承办，由成都市文化广电旅游局主办，由成都民族乐团做专场演出。有代表性的专业乐团，首先用掌声送给各位，好吗？接下来我们首先将要欣赏的是一部经典民歌，下面请欣赏民族管弦乐《太阳出来喜洋洋》，有请国家一级指挥、成都民族乐团驻团指挥曹波上台指挥，掌声有请。
改编的民乐版，请欣赏二胡、大提琴与乐队合奏《菊花台》，有请张彤彤、郑景，掌声有请。《长滦山歌》根据红太阳照边疆改编而来。
广弦乐，我的祖国，掌声有请。Thank you.